各位，今天是8月19号的早上啊。上班前，我想说花个5分钟，可能几分钟，快速介绍一下。一般我去客户家跑测试环境的时候会带的一些东西。这是我的工具箱。好，先看上面网带的东西好了。这个就是一些电表的测试线、测试夹具。测试线。好，那这是我的笔电。如果你要跑一些空间校正啊，或是一些讯号的话，会需要这一个。然后这个是清洁用的布，这个我觉得蛮重要的，就是你现场有时候会需要一些垫一些东西，我会拿这个垫一下。然后电表，我可以量它的扩拉机是不是正常啊之类的，有没有断线之类的。然后这个是 LCR 的表，这是量电容、电感、电阻的。那为什么会需要？我有电表，为什么会需要这个呢？因为如果你今天要量的是一些像是高音单体、低音单体的线圈，你除了希望量它的阻值之外，就是它有没有断之外，你还会希望大概知道说它的那个电容的容值是多少，线圈的电容的容值是多少，我就可以知道说，两边的是不是一致，所以会多带给 LCR 表，而且可以确认一下它的线面的电容有没有问题。好，那现在比较重要就是这些就是一些 USB 啊讯号线，我会带2组 RCA 的讯号线。那因为我手边临时没有 XOR 的测试工具，所以我是带 RCA 的。然后这是接电脑上的 USB 转数位输出，它就是一个小的音效卡，所以我可以把电脑的讯号。那现在大部分的朋友应该都是数位输入，都有支援数位输入，所以带这个应该也够。或是用这个就是，让我想一下这要怎么讲。这是 Mini DSP 的空间校正的一个小装置，一样数位 USB 接电脑或数位输入或类比输入，它可以它可以类比输出，这是给对方没有数位输入的时候使用。然后再来就是这边，这是 Mini DSP 的 U-Mac One， 这是2侧的麦克风。那所以我的电脑接麦克风接输出给它的系统之后，我就可以知道说我可以去跑测试。那不管是针对它的整个空间，还是针对它的喇叭去做测试，说